大家好，四月九号安播足球快讯，国米想笑纳三分。星期六深夜，意甲赛场继续上演较量，届时国际米兰将会在主场迎战维罗纳。M 直播将会有呢场赛事嘅现场直播。国际米兰整体表现同状态都好过维罗纳，加上双方交战嘅成绩，国际米兰都系占优嘅一方。是亦不妨看好国际米兰延续胜绩。在上一轮联赛，国米迎战祖云达斯，国米凭藉住查看路股的十二码小胜一球，令到国米在争冠路上攞到宝贵的三分。其实上一场国米同祖记双方都踢得势均力敌，祖记在失波之后下半场更加是加强进攻。好彩国米保护好自己的禁区，史基尼亚等后防线的球员功劳巨大。目前国米的战绩是18胜9和3负，揸住63分，比榜首的 AC 踢少一场的情况下，积分差有4分。国米将自己的优势拱手让出之后，需要更加好的表现才能够有望追赶。稍稍令到国米球迷担忧的是球队前锋马天尼斯将停赛受罚，这样就需要艾丁迪斯高和祖亚昆哥利亚交出更加好的表现。可消息就是国米赢了祖记之后极大提升士气，球队此前遭遇联赛两连和，连续失分的势头终于被止住，加上今次终于回到主场，国米的优势更加明显。过去四次意甲主场迎战维罗纳都亦均取得胜利，有见及此，国米应该在争冠关键时期迎来实力不强而且非常擅长面对的对手维罗纳，国米肯定不会放过全取三分的好机会。维罗纳今个赛季基本上保持住联赛中游球队的水准，球队31轮联赛过后首揸45分，暂列积分榜第9位。维罗纳明显是靠主场稳实的球队，他们16场主场赢了9场，还有2场和波，合计在主场攞了29分。同时在主场也曾经赢过拉素和祖记，主场的战斗力就是非常不足的。作为对比，维罗纳客场水准又比较弱，尤其是真胜能力不足。赛季至今15场客场只是拿到3场的胜利，胜率得20%。其实维罗纳在作客的时候能够保持不辱的进攻演出，卡帕拉利、巴拉克等攻击手在客场都有不辱的入球表现，但是防守演出就相当糟糕，球队客场均失 1.8 球。维罗纳客场出现大量和局和和波失利都有好迹可寻，最近6轮维罗纳的战绩走向都比较不稳定，近6场联赛他们只是拿到2胜3和1负，其中客场比赛全部和波，实在又不给人到信心，更何况今场比赛他们要出征处于争冠关键期的国米，维罗纳这番作客都空多吉少。他们在阵容方面，门将彭道和后卫达维杜域斯因伤缺阵。记住 subscribe 我哋嘅频道，同赞我哋嘅 page。 我哋喺安播足球快讯，多谢你嘅赞同支持。